出来了，让我逮到了是不是？怎么回事？我吃午饭，你又给我上床尿尿？哎，他们都让我把床垫给扔了，这好几千块呢，我要卖狗才能换个床垫的。请问大家，我把胖虎卖了换个床垫，你们同意吗？把你卖了，谁要？谁要你这样的狗？我估计还得倒贴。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扪心自问，你的心不痛吗？你不痛吗？我还请你喝牛奶呢，你怎么这样子呢？我今天还给你喝牛奶了，你怎么喝完了换成尿就给我往床上尿了？林北跟你说话，你可不可以认真一点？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